这个没吸过来是怎么回事？它不是搬运过来吗？你看完以后它搬运过来，这个延迟要加。 对对对，它就下去了，时间是上来了，它应该是也要吸一两秒才能上来的。然后这边就是最后一个，外面这个下掉的也是，它就一点，它就直接上来了。对对对，所以它就没吸住。 这个为什么撞击啊？这个要防炸药，对不对？就是扒在岩边的时候，你这边就不能过来。昨天撞了一次，这个断了，是吧？我说为什么我一直点那个上料，而不是下料的那个东西，它两个过来就打架了。有时候又不会，所以很奇怪。